你已经被我看透了。唯一看透真相的是一个聪明的外表看是一个男人，心理上是个女人。什么？聪明于常人，但智商低于五岁小孩的。哎、欸，你这个意思，哎、欸，你这样表了很多人哦。你知道那个聪明于常人，智商低于五岁小孩，你是在说全世界的人智商都低于五岁小孩哦？好、哦那个，对，常人就是正常人嘛。所以你的意思是正常人都低于五岁小孩？没有，我逻辑正确、啊。我在说你，我在说你。哎，我智商有没有是那个低于五岁小孩的嘛？但是高于常人嘛，所以所有人都比五岁小孩还低啊。我们是海豚就对了。捡他零用钱。哎，他怎么顿住了？有人五楼字表。灯啊，打到了。哎，走掉了。空嘎，空嘎，他是变空嘎，空嘎。我要偷偷挖脚，他挖不完。哎、欸，还敢偷挖？一灯，对不起，我错了，我错了，我错了，我错 了, 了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不要，不要，不要。老师好，这边、啊，我刚帮你用了。你没说。你要讲啊，哎。欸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要。不是，不是，不是，不是啊！我死了啊！这个节目拿着洗蛋，游戏要结束了，等一下啦！狙击！不要玩！狙击！干他呢！我们台那个高雄的人就是台。好，那是你哦，并不代表所有高雄的。你不是台南人吗？不要。他高雄人、欸、你知道我住在台南跟高雄的交界吗？胯下有杀气，哇！你敢打、哦？哎、啊，不是，玩不到。叫他名字，叫他名字，胯下有杀气。玩不到，玩不到。一定很狂哦，他一定很狂，啊、他很狂的。男神，快点去跟他拼一下，你不能输啊！你胯下有杀气。这 ID 可以，下次该取这个 ID 了。我把你的30公分拿出来，教训一下他。